好，接下来带各位来关心到的这个呢，是如果大家今天进到我们的教室新教室子频道包厢，你有先看缩图进来的话，你就会知道了多夸张啊！这个呢，523亿预算的前舰，难道这当中有一些什么问题存在吗？前舰有没有问题我不知道，但是呢，它整个的计划规划，然后呢，甚至要下预算，这个中间呢，好像有一只手哦，这只手是哪来的？我们告诉大家，因为现在呢。前舰国造计划是进入了第二阶段，这个整个的建造原型舰啊，其实我们要告诉大家，这个都是国家机密啊，军方呢全程保密，这个是连立委要质询呢，很多细节问不到的啦。而且呢，这个首艘的原型舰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整个预算呢523亿多元，你就知道这个是很庞大的预算，这是要做大事的啦。但是呢。这个在国内外的军火商眼中是什么？肥肉一大块啦。虽然说呢，表面上都会说有很多的规定啊，不会让其他的人涉事其中，但是我们要告诉大家，好像事情没那么简单哦。我们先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潜舰呢，预计是2024年可以来下水，2025年来成军。也就是说呢，现在还在持续的进行当中。但是我们要跟大家告诉大家，这个有大爆料了，因为根据国民党立委马文驹他收到的爆料，英党呢显示。出什么？前海军司令部顾问郭喜屡屡来指点呐、啊，怎么样个指点方式呢？这个前舰技术顾问厂商呢，把他指点下去，还说自己怎么样啊、哦？我可以直通所有负责前舰的核心将领，你何德何能？凭什么呢？已经不是顾问了。我们跟你讲这个有没有？前海军司令部顾问他已经是。现在不是他了嘛？那你凭什么现在还可以来指指点点呢？甚至呢，来卖自己的名呢？好，现在呢被发现了，他在前舰国造计划里面地位相当特殊啊，所以马文驹要求说，你军方啊减掉应该要好好来厘清嘛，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是很要紧的什么国家机密、高度机密，所以呢，这个包含了立法院国防委员会呢在提出了相关质询的时候。军方都是说这是机密哦，所以立委连立委质询都问不到的。但是呢，爆料的录音当中呢，发现说什么呢？他知道了这个郭喜这个关键人物哦，他知道了很多包含了前舰国造计划的规划，而且他还怎么样布局新的技术顾问团队，还有呢核心装备，哎，通通好像都有他的一手哎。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呢，这个前舰其实早在蔡英文总统2016年上任之后，他就不断的推什么前舰国造计划嘛，那个时候的海军司令黄树光呢，他就透过了非正式管道来找到了郭喜，好，请他来帮忙。所以那个时候呢，黄树光他签署了正式的授权文件，就是要让他说怎么样，请你来帮我跟外面的一些厂商来接触。好，所以他后来找的是什么呢？巨额公司来执行，这个是国军第一次用非正式的管道来接洽重大的军购。那你可能会问说，为什么国军要用这样子非正式的管道，这难道没有问题吗？其实通常是这样子的，因为呢，我们跟很多这种技术拥有国其实是没有邦交关系的，所以呢，你军方要直接用官方管道去跟人家寻求技术的支援协助，会被打枪啦，所以才要找一些像是军火商啊这一类的中间人。但是前舰设计任务完成之后呢，其实他们当初是直接来结束了这样子的一个非正式委托，所以呢，郭喜我们刚刚讲到的，他已经不是海军顾问。那么这个部分呢，台传就强调了，说呢郭喜他没有参加这个参选的评选过程，还有呢这个议价还有议约的作业，也就是说呢整个的这个详细过程啊，他是没有参与其中的啦。但这个解释只是说郭喜他只参与了设计阶段，真的是这样子吗？实际上我们要告诉大家是呢，为什么被说他们有内斗的情况？好，前舰在第二阶段原型建造期间呢，其实他们找的是我刚刚讲到是一开始找对不对？后来是由韩国的 SI 公司来担任技术顾问，而马文驹他收到的一个爆料，英党呢说到什么有几大关键，包含的是呢郭喜跟韩国的技术顾问频繁的来接触，而且说话是怎么样上对下的口气，你好大的口气啊，你凭什么啊？而这个前舰国造的原型舰前舰的建造呢，其实它是高度机密，刚刚有讲到了嘛，而他也不是海军顾问了，为什么他可以去接触到负责这个技术协助的
SI 公司的成员呢，郭喜的身份安全查核等级有没有做？他什么样的身份？他有没有可能泄密？国家的安全查核做了吗？而且就连国防立委都不知道的记协成员的国家还有身份，你却可以直着鼻子去骂人家，这是自抬自己的身价呢，还是说你这个军火商手伸的这么长呢？好，当时的海军司令黄树光强调说，郭喜只是来帮忙牵线啊，但是呢，这个爆料内容来说，涉入真的很深，像是呢，他直接打枪了，他说啊，这个跟美国买的声呐太贵了，请这个韩国的厂商你去买便宜的。还有呢，他说什么？他说只要等我报告完之后呢，这些就可以开始了。好，口气很大。还有呢，他跟另外一位韩籍的顾问处得不好，他直接放话，好像这个官位做很大一样哦。他放话给翻译员听，他说啊，我刚刚跟董事长才挂电话啦，你们能够在进台船，我郭喜两个字倒着写。好，如果以上所言为真，代表怎么样？他可以直达前舰国造小组的召集人国安会咨询黄树光，以及呢负责前舰规划、负责执行的国防部参事，还有呢，他甚至可以影响台船的人事。哎，这代表什么？他在前舰国造地位很特殊嘛，军方跟检调是不是应该进入来彻查呢？还有另外，黄树光呢，虽然私下澄清说这都是错误资讯啊，他很久都没有来见郭喜了。但是台传昨天说什么？他说这个都是厂商的内斗。好，真的纯粹只是内斗的行为吗？不管是台传、海军或是咨询委员、决策高层，好，这些呢你都接触不到吗？你都没有去直接的相抵触吗？好，虽然说呢台传怎么样，他希望媒体低调一点啦。他说这样子哦，可能会被中共给掌握到。问题是我们来看看。郭喜的海军顾问身份呢，其实早在2018年6月就终止了。表面上他看起来还想要洗白他过去的一些身份，写在这边副业什么，跑去开麻将馆。他也是呢尹清峰案当中的很重要的证人。好，当然刚刚讲到说去开个麻将馆是不是就可以洗白呢？实际上知情人认为怎么样？郭喜这个人啊，他的地位，他虽然是个军火商，但是不是军火商界里面的超大咖，所以呢以他吃不下前舰的啦，如果放任这样的角色来插手，难道不是先涉及泄密了吗？好，当然我们至关重要就是什么，现在马文君委员他手上这十几个录音档关键内容是什么呢？我们请委员来说一下，看一下这段访问。好，九位观众欢迎收看这个小时的国会大现场，我们邀请到立法委员马文君。哎，大家好。委员早安，今天还是要来聊有关于国造的潜舰，因为国造的潜舰大家都知道非常的关注嘛。现在原型舰要523亿元，非常的高。不过传出说前海军顾问郭喜是有介入这个潜舰的制造，那他到底有怎么介入的呢？另外马文君呢，他就有爆料一段录音档，是郭喜他一直强调夸口说他是潜舰制造的一个重要核心的领将。那如果他真的介入的话呢，他势必可以从中获利很多。委员可以帮我们说明一下。潜舰的建造的确非常不容易，在很多先进的国家其实他们都花了很多的预算，还有很多很长的时间，然后才有办法把潜舰做成功。那台湾一直以来我们的潜舰国造其实也受到很多的质疑，因为我们从来没有做过，可是国防部还有相关的单位人员其实又把它包裹得非常非常的密不通风，其实这样就让大家觉得有很多可疑的地方。因为其实我们会面临的困难一定比其他的国家多，那又编了这么高额的预算。像我们一直在讲的有很多的输出许可，从开始的时候我们就一直提到这个部分，因为对潜舰来说它有很多的一些装备，它只要没有办法取得，潜舰都不会成功。澳洲为什么花那么多的钱跟时间，到最后它还是失败，就是因为它的船壳可能做出来了，可是到最后它的性能没有办法获得有效的战力，所以他们也宣布自己失败，到最后才会有跟法国采购，那现在才会因为潜舰的采购造成他们之间的冲突跟嫌隙。那我们台湾的潜舰也是，那这一次的就是别人提供的录音档里面，我相信很多人都已经拿到了。那在这个部分里面，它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当然郭喜他
在开始，如果可以透过很多的管道来协助我们潜舰的制造，当然是好的。可是这中间显然已经衍生很多的问题，甚至让我们潜舰没有办法成功或者如期完成。那中间的利弊得失，或者中间有庞大的利益而造成我们没有办法顺利进行，这个都是海军跟国防部还有相关单位必须要去慎重厘清的。是，那负责承包的台船呢，他就说台船就说呢，现在这个录音档呢根本就是他在开玩笑，是郭喜在开玩笑吗？郭喜又扮演了什么样重要的角色呢？另外呢，台船又说这是厂商内斗所导致的，委员怎么看？是不是厂商内斗？我想这个是他们自己的问题。我们在乎的是我们所有国防预算，这都是民脂民膏，它是怎么用的，用的恰不恰当，这个才是我们在乎的，也是我们应该要监督的。台船发布的声明第一，我觉得他自己也在开玩笑，因为里面有很多的内容其实是非常多的矛盾跟冲突。另外一个就是这个潜舰的案子从头到现在其实都一直说非常高的机密，甚至连国防部长他都只知道进度而不知道详细的一些内容跟细节。那为什么有其他的人可以清清楚楚甚至知道我们的预算怎么运用，我们的进度，还有我们所有相关的细节？这是不是牵涉到泄密？这个也应该要查。另外还有就是在我们的潜舰里面，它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们它能不能继续推动，或者台船其实他是最大的泄密者，因为他在他的声明里面，我们光是一个录音带里面他没有提到的，台船自己都把他说得清清楚楚。所以台船真的发布这个声明，虽然它里面有很多的冲突跟矛盾，它还有很多泄密的地方，这个都是不可取的。是，我觉得刚才有讲到，我想问一下，就是有关于郭喜他现在扮演的重要角色，他怎么可以介入？他已经是前海军司令部的顾问了，那怎么会有这样的能力，或是他怎么样去拿到这样的机密资料？那这对我们潜舰制造的影响又有什么呢？这个部分就是海军或国防部应该要对我们全体国人说明清楚的。如果你是一个这么高机敏的一个案子，然后任何人，包括国会，包括我们所有委员会，我们相关的委员，其实要知道讯息都非常非常的困难，他们真的保密的密不通风，而且还甚至都要求我们要签一些保密协定。所有的潜舰的讯息从头到尾几年来大家都可以看得出来，都是特定人去放话，或者特定的讯息想要公布的时候，总会有管道出来，从来都不是我们的国会议员泄露出来的。这些部分是不是有牵涉到泄密？还有这个录音档里面的内容，我们还是请相关单位，还有国防部，还有海军，一定要尽速的厘清楚，因为这个攸关我们潜舰是否可以顺利进行，或者我们应该怎么样去确保我们的预算的运用得当，这个都是很高度的一个关键。是，今天谢谢委员，谢谢。好，讲到这个潜舰国造，大家都非常关心，因为几百亿大家都想要分一杯羹，而且国防部呢跟军事部呢他们都保密到家。不过呢，前海军顾问郭喜到底是怎么样去介入，甚至录音档是怎么样去流出的呢？他真的有介入吗？台船的回应是说呢，现在根本就是厂商在内斗，甚至认为说这个录音档呢是在开玩笑。刚刚立委马文君就说呢，是台船在开玩笑，因为很多的证据都指向说，台船其实内部透露了更多事情。不过现在到底如何，郭喜又扮演什么样重要的位置、重要的角色？政府应该加强力道来做监督。中央新闻也会持续的为大家来做追踪报道。那以上是这集的国会最新，我们将镜头交给棚内主播。